欢迎收看本节目，我是主持人小翔。据新华社的报道，就在6月21号当天，我国境内即将迎来一次天文盛况——日环食。据了解，这将会是2020年最让人惊艳的一次天文景观，覆盖率超过90%，机会实属难得，错过就要再等10年。可是你真的了解日环食吗？你知道你所在的地方能看到吗？我猜你需要这份攻略。日环食的概念，日环食其实就是日食的一种。在这一现象发生的时候，太阳的中心部位会部分变得黑暗，而边缘的部分保持明亮，从而形成一个光环。所以日环食的名字也是十分形象的了。日环食的形成过程，根据有关资料表明，因为月亮还有太阳都是不透光的球体，但月球停留在地球还有太阳之间的时候，但又因为距离比较远的缘故，不能将太阳完全遮盖，便只能露出一小部分，这一小部分刚好就是一个圆环。像这种交错重合的圆环景象便产生了。日环食观测地点在日环食发生的时候，地球上会形成一个环食带，在这个区域内将会看到这次日环食盛况。主要经过的省份有台湾的中部地区、福建的东南部地区、江西的南部、湖南的中部、贵州的北部、重庆西南部、较小一部分地区、四川的中部以及西藏中部地区。除此之外的其他省份，怕是很难再见到这一景象了。不过其他地区虽见不到日环食，但日偏食这一现象还是可以见到的。日环食观测时间，这次的日环食将会从6月21日的14时42分开始，在17时24分结束，总的时间大概有3个小时。但其实真正的黄金时刻才不到1分钟，这黄金时刻不到60秒的时间，在天文学上被叫做日甚。也就是在日环食这个过程中，月球和太阳的中心刚好重合的这一短暂时刻。温馨提示，在这儿小编需要特别提醒各位，如果你准备在当天观看日食的话，那么你需要采取适当的保护眼睛的措施，不然我们眼睛的视网膜将会被太阳光刺伤。戴上太阳镜的话会有点效果，但效果也是极其有限的。除此之外，用望远镜观看是最不可取的做法，它那巨大的聚光能力可能会瞬间对我们的眼睛造成伤害，所以有条件的话需要准备一个专门的日食眼镜。各位小伙伴们，是不是很期待这次的日环食？在父亲节这天和他共同欣赏这一美景，可以说就是最好的父亲节礼物了吧？那你们所在的地区能看到这一奇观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订阅收藏不迷路。